平的树胸搜刮一空，二话不说就开始加工。他打算在石壁下搭建庇护所，为了防止躺板板的风险，他用几棵粗壮的树胸当做承重柱。大山一连安了7根承重柱，这才放心的用石头把底部进行夯实。横梁的连接他选择用榫卯结构，只需要在木材上凿出对应的3个凹槽，就能将它们精准的卡上去，再用10厘米的钢钉进行固定，这样就可以划分出门窗的位置。深秋的季节泥土比较湿润，大山打来1桶干净的黄土，顺势请他喝一口82年山泉水，在搅拌好以后就可以派上用场了。本以为是搭建墙壁，看到大山用他精湛的斧工打造出来的刮板，才知道这妥妥的是木匠瓦匠双学位。就这么一层石头一层泥巴，向上不断的进行垒高，摇身一变成了农村土灶台的样子。不过这造型看上去多少有点复古。老样子，点燃干柴烈火进行烘干，随着一缕袅袅炊烟升起，整个屋子也进入了正式的搭建环节。这是个强迫症，看了会点赞；密集症看了会下饭。